繁霜尽是心头血，洒向千峰秋叶丹。两院院士是国家的财富，人民的骄傲，民族的光荣。祖国大地上一座座科技创新的丰碑，迎接着广大院士的心血和汗水。总书记在会上说的是，所有的事情能有今天，都不是说出来的，都是干出来的。发展航天事业，实现航天这个任务是很重要的。我们的很多院士都具有先天下之忧而忧，后天下之乐而乐的深厚情怀，都是干惊天动地事，做隐姓埋名人的民族英雄。可以再次说，我没有向党提出任何一个我个人的要求，一直到现在为止，我想我不忘初心，牢记使命。钟南山同志说：“其实我不过就是个看病的大夫。”人民群众说：“有你们在，就安心。”创新是引领发展的第一动力，科技是战胜困难的有力武器。那么这两句话呢，给我们是最大的鼓舞。长期以来，一代又一代科学家怀着深厚的爱国主义情怀，凭借深厚的学术造诣、宽广的科学视角，为祖国和人民做出了彪炳史册的重大贡献。新逢盛世，当不负盛世。我们将始终牢记党和人民的重托，努力为加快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中国梦奋斗不止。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新征程已经开启，向第二个百年奋斗目标进军的号角已经吹响，让我们团结起来，勇于创新，顽强拼搏，为建成世界科技强国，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，不断做出新的更大贡献。